Hello， 大家好。现在这款更新的呢是三角堆积。那三角堆积呢，在我们的裁剪过程当中呢，有的小伙伴叫它鸡抱抱，是一个道理啊。那在这款发型看起来是比较简单的一个裁剪，其实在我们去运用的时候，有很多的细节，很多小伙伴在这个地方呢，它是不容易控制好的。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手腕的力量和我们控制切口的一个形状，一定要把它把握好。然后我们在这款发型当中去训练的时候呢，我们去掌握我们外线呀，以及我们角度的一个设定。好，那我们现在看。好，现在我们把这个头发呢梳到自然垂落，然后中心线分开。在我们枕骨区以下呢，我们是用向心1点放射进行去裁剪的，然后枕骨区以上呢是斜向前进行裁剪的。好，现在我们把这个头发呢先分开，中轴线呢分出我们的左右两边，然后注意我们的划分线要做一个对称。好，现在呢中轴线把它分开，分开以后呢，去找到我们的第一片头发。那第一片头发呢，它是在我们的中轴线的位置上。那我们再去分的这个发片的时候呢，可以去控制好我们上下这个发片的高度，我们可以去把它分成大概5公分的一个宽度，一个高度。那第一片头发在我们中轴线的位置，我们分出第一片呢是一个三角形。好。中间的这个位置呢去分过来，那这里的宽度呢我们可以分在3厘米左右，在3厘米之内去控制它，高度呢在5公分，宽度呢在3公分。第一片三角的发片，那第一片头发呢是原位裁剪的，角度在这个地方我们控制它是一个45度的一个堆积。好，现在我们转到侧面去看一下头发的角度。好，现在我们的手的指尖呢对准的是我们发片的中间，那第一个三角形的发片呢是一个等腰的三角形。好，现在我们把它拉起来以后呢，确定好我们的角度是一个45度，然后呢进行去剪切。第一片。好，现在呢我们分第二片头发，向心1点放射。第二片头发呢我们分至转角线的位置，拉起来。那在去剪切的时候呢，我们的手位平行于划分线进行去提拉就可以了。好，我们把它梳起来，梳下来。发根的头发呢一定要把它梳干净。好，注意我们的角度还是45度，导线呢以我们的第一片做参照。好，继续的在向心1点放射，分至我们的耳后点的位置。那现在这片的头发分完以后呢，我们后部区静态区的头发呢就把它剪完了。好，继续的我们把它梳过来，手位平行于划分线，角度是45度，导线在我们的后面第二片的位置上。好，继续的把它剪完。好，继续我们剪另一侧。向心1点放射到我们的颈侧点。好，现在我们把发片拉起来，角度是45度，找到我们第一片头发的引导线，进行去剪切。这里的切口能清晰的看到它是一个朝内的。好，继续的第二片头发，分至我们的耳后点的位置。好，我们把这片头发呢继续的梳起来，找到我们的引导线。好，那我们现在剪完这里呢是我们的枕骨区、静态区以下的头发。现在呢沿着我们这片发片从枕骨点这个地方斜向前，每片头发呢分大概在1公分左右的一个宽度，
然后我们继续沿着这片头发斜向前进行划分。那这里的发片的角度呢，也是一个三角的一个划分，也就是斜向前的一个发片。好，现在我们拉起来，按照我们下面这头发的长度呢进行去剪切。找到我们的引导线，现在我们的首位呢是平行划分线进行去裁剪的，角度是45度。好，继续的再走。好，在剪完我们第一刀到我们第二片的时候呢，注意我们的手指的位置。来，现在我们再去剪的时候呢，其实发片参照这一片的，参照我们第一刀的角度呢，它是发片后面的有往前带，所以我们再去剪后面的时候呢，我们的发片容易翘起来。所以在这里控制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将头发梳到自然垂落。那梳到自然垂落的时候，注意我们的这个手腕我们要往下降，因为在剪侧区的时候呢，我们要控制好我们侧区三角的一个走向。在这里的发际线的头发呢，它会往上走，所以呢很容易将这里头发剪短。再加上头骨它是一个曲面的，所以我们平行划分线的时候呢，在这个地方的角度啊，发片自然垂落是在我们侧面的，所以我们把这根头发呢拉起来，然后呢压低我们的手心。那在压低的时候呢，我们的手腕其实是有点往内的啊，手腕往内，并不是发片往后带。好，我们把这片头发呢收下来，尽量的降低一下我们外侧的一个切口，也就是这个地方的一个角度啊，降低我们的角度和我们的切口。好，这么去剪完以后呢，我们就会得到一个三角的一个斜向前的一个切口。好，继续的第二片头发，斜向前的划分线。继续的拉起来，头发的角度呢是45度，按照我们刚才修剪的角度进行去裁剪。好，剪掉它，手位平行于划分线，继续的走。好，在剪到外侧的时候呢，也就是我们转角以外的头发，那我们的手位呢就转到我们的侧部面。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的手位要往里压一点点我们的手腕，保证我们再去剪纹的时候，这个前面头发不会短掉。好，放下来，那现在我们就能清晰的看到我们前面延长的切口了。好，继续的向上延伸1公分，然后斜向前，一直分到我们的侧脚点的位置。我们把这个头发呢给它梳干净。所有的划分线在这个时候呢都是斜向前的。好，现在我们拉起来，按照我们后部区的导线进行去剪切，角度是45度。好，继续的走到我们的耳朵的外侧，手的位置呢要往里，手腕要往里往后，我们头的后部。好，这样去剪切。那剪过来以后呢，我们就会得到一个向前走的三角形。好，继续的找到我们的引导线，找到我们的划分线，向上去延伸，还是斜向前的划分线，剪三角形。那三角头发的自然落位呢，是一个后高前低的切口。所有头发的流向呢，它容易向前走，所以呢，三角也会去包裹我们的面颊啊，使我们的脸型呢打造一个小脸的效果。好，继续的梳起来，手位平行于划分线。那这个时候注意我们的手腕，腕力啊，腕力在向下压，手腕的角度大家能看到，不是这么剪，而是这样子啊。好，三角的切口就会越来越明显。好，我们继续的往上去延伸我们的划分线，依然还是斜向前，一直将我们这个侧面的头发呢给它剪完。我们把它架起来。好，在后区的头发呢，我们就站在我们的后面进行去裁剪，用手位去控制我们的切口。在这个地方的角度呢，我们就不会再继续向上去提升了。那这个时候呢，按照我们下面头发的导线进行去剪切。好，继续的梳。这个时候我们的手腕要注意我们的力量。
继续的斜向前。所有头发呢都梳到自然垂落。注意我们手腕的力量，在这里外侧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略微的降低一点点我们的角度，因为这样子的话，我们前侧头发的长度呢不会受到角度的提升所减短，或者是它前面张力比较大啊，容易短上去。好，这么剪完以后，我们能看到一个斜向前的一个堆积的三角形。好，最后一片，我们把所有的头发呢都梳到自然垂落的位置。注意我们头发它生长的方向啊，我们不需要给它刻意的往旁边去带离它的位置。好，我们拉起来，角度还是按照下面的空间角度45度进行去裁剪。剪切的时候呢，注意我们的手腕啊，手腕再往下压，手腕的力量。好，那我们这边的三角我们就把它剪完了。剪完以后，我们能看到的一个自然的具有包裹性的一个堆积三角形啊，因为我们的手腕的力量控制我们这里侧区边缘的一个长度，头发的包裹感会很强。那当头发自然垂落的时候呢，它由高向低啊，就去推动我们的一个头发的流向。好，现在我们去剪另一侧。继续的在我们的枕骨区这个地方啊，在枕骨点的位置呢，分出一片1厘米左右斜向前的划分线，将我们的前面头发呢给它夹干净。好，现在我们把这个头发呢给它梳过来，底下有引导线，我们把这片头发呢拉起来到45度，按照我们的引导线进行去剪切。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的手位平行于划分线，同样这边的手位跟另一侧是同样的啊。我们刚才剪这边的时候，手腕是向下压的，现在剪这边的时候呢，手腕依然还是去做到这个动作，用手腕力啊去做。好，我们把这片头发呢继续的梳过来，梳过来以后，掌心向下压一点。注意不是上下的角度啊，是我们的掌心的手腕。好，这么去剪完以后呢，我们就会得到一个斜向前走的切口。继续的走，斜向前的划分线，将我们头发呢夹起来，依然还是拉到我们的45度进行去裁剪，手位平行于划分线。好，在剪外侧的时候，我们的手腕注意翻腕、手腕，这个动作大家一定要注意啊，因为不然的话，在这个地方会缺掉。好，我们继续的斜向前。现在我们一次性呢，将它分至我们的前侧点，分至我们的侧角点的位置。那这里的划分线呢就变长了。现在我们后区的头发呢，与我们侧区的头发呢，就给它连接起来了。好，我们把这片头发呢继续的拉起来，在我们的枕骨区的位置找到我们的引导线，继续。好，现在我们去确定一下两边头发的长度。给它回掉一点点，前面这个角有些放长。
在我们去剪两边的长度的时候，如果我们先剪的是左边，那我们去剪的时候呢，右侧的头发可以略微的放长一点。如果我们先剪的是右边呢，左边的头发也可以略微的放长一点。因为当我们在不能够确定两边长短的时候呢，我们最后一片的头发可以去做一个回刀。好，我们继续的斜向前的划分线。好，拉起来，角度是45度。那现在我们的角度呢，就不会再继续的向上去提升了，按照我们后区刚才修剪的角度45度进行去修剪。注意我们的外侧手腕呢向后翻，斜向前的划分线。继续的给它斜向前。三角形在我们的发廊当中修剪也是比较多的，特别是在最早的时候，像这种三角的抱抱啊，我们的发廊当中经常会见到。到现在一些客人也是喜欢这种感觉啊，它会体现一种比较酷感的一种元素。然后头发的流向呢向前走啊，整个脸型呢也会被我们的三角形所包裹，所以呢，它的流向呢可以修饰我们的面颊。最后我的头发呢压低角度，注意我们的外线的张力。好，最后一片我们把它所有头发呢梳下来，梳到自然垂落，然后找到它的每一片的垂落点进行去剪切，沿着我们下面的导线。好，这样子的话，我们的三角形就剪好了。我们能看到一个由后向前走的一个三角形的切口啊，它的形状是一个斜向前的。在后部区呢，我们能看到它是一个堆积的一个亮感。那我们现在吹干了以后呢，再把它的外线做一下精修。好，现在我们把它吹干以后呢，我们能看到头发堆积下来的一个亮感，然后正好在我们的枕骨区的位置。然后呢，头发的纵向面是比较饱满的，然后下面有往里收的感觉，前面呢三角形向前去推动的一个效果。好，现在我们把它的外线呢给它做一下。那这个外线呢，我们沿着后面最长的这一根呢去做一个斜向上的一个裁剪。将侧区呢剪成一个内弧线啊，这样子它三角的感觉会更漂亮，它也会有拉长我们脖颈的一个效果。
继续向前去修剪我们三角的一个外线。这样子的话呢，就会出现一个由低到高的一个弧线。我们把边上翘起来的这些比较厚重的这些外线呢，给它往下收一收。好，这边也是一样的，找到我们这边的最低点，开始斜向上。剪三角的时候呢，我们由低向高，由高向低剪啊，就是我们由后向前去剪，这样子呢更方便让我们下刀。好，在我们的侧脚点的位置呢，这里的头发比较的厚，发际线比较的低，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呢，把它里面的头发呢给它收一收，让它薄一点，然后它的支撑力就会变弱。所以呢，这样剪完以后，我们的外线在静态区这个地方是和我们的前侧就一样了，然后它会比较的均匀，然后又比较的服帖。好，收完以后呢，我们在它放下来以后，再将我们这些头发呢，给它做一些精修，自然的让它过来。把它内线给它剪干净，然后呢，我们把表面翘起来这些头发呢，给它稍微的涂掉一点，让它看起来整个它的切口面呢比较的精致和光滑，所以这些细节是非常重要的。
好，这是我们剪完以后，把它修完以后它的外线。那从后面我们能看到的，我们把它修成一个偏微的一个线条，那这样呢可以拉长我们的脖颈。那后区的头发我们能看好它的一个堆积形状，然后我们转到侧区，由这个弧线逐渐的过渡下来，然后我们能看到我们侧部面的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三角形。它的切口以及它的长度，后面呢我们能看到堆积的量感在我们枕骨区以下是非常饱满的，所以呢这款呢就是我们的三角形堆积裁剪。好，我们再总结一下这款发型的裁剪的时候呢，我们在枕骨点以下的位置呢用到向心1点放射，发片第一片呢是原位裁剪的，然后我们的发片高度呢大概在5公分，宽度在3公分，然后过了我们枕骨区的头发呢，我们前面所有头发都是斜向前进行去裁剪的。那我们在剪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我们的手腕用我们的手腕去旋转压我们的切口，这样我们的头发剪完以后呢，它不会过度的向前跑，因为头发它有一个自然的一个力向前走的力，所以我们用手腕去控制它的时候呢，也会决定我们侧部区头发的一个长度，让它连接呢更加的自然。在两侧的时候，大家一定要注意我们这个动作。好，那这是我们的堆积的3个形，最后一个形三角形堆积。那接下来我们更新的是方圆三角的去除，也就是我们所有的 C 技术层次的一个裁剪。